昏暗的房间内，亚当缓缓地睁开了双眼。他不知道自己为何被改造成了机器人，也不知道自己为何会被囚禁于此。等好不容易挣脱了束缚，他仍旧不愿意接受这残酷的现实。但更让他绝望的是，他甚至都想不起来自己究竟是谁，唯有胸前冰冷的显示屏写着他的名字亚当。面对着这诡异的一切，亚当崩溃了。可也就在这时，房间的门却突然打开了。亚当来不及多想，赶紧就朝着光源处跑去。当他走出房间后，才发现这里竟全是和他一模一样的机器人，并且他们似乎还在被城墙上的人类士兵们驱赶着。再看到还有走得慢的士兵们，甚至无情地扣下了扳机。一旁的亚当吓得一哆嗦，赶紧举手示意自己的无辜，但士兵们却并没有理会他，而是警惕地望向不远处的2道身影。眼看